根据中央气象局以及各国气象单位观测资料显示，位在台湾东南方的强台山竹结构是越来越稳固了，台风眼也变得更清晰。未来几天所带来的影响不容小觑。对此，14、15号台东往返兰屿、绿岛的船班也宣布取消。16号以后将会看天气的情况，再决定是否开航。接连好几天的大雨，总算放晴了。但是可别高兴得太早。根据中央气象局的资料以及气象卫星 Himawari 8号的监测显示，近来在台湾东南方形成的强台山竹结构完整，而且还不断在增强当中，预计会从台湾南方经过。为了因应山竹强台的来袭，由台东往返兰屿以及绿岛的船运公司也在网站上发布了停船的公告，将从13号中午以后到15号为止停止运行。而16号之后是否开放航行，还需要看船公司对天气以及航海安全的评估过后才能确定。请乡亲朋友们特别注意，另外也要提醒观众们别忘了做好防台准备。记者齐伦，台东市报道。